大家好，我是小坚果，小蘑菇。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是秋冬口红大分享。又是一支非常辛苦的视频，这视频其实我们已经录过一遍了，对，但是因为光啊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不是太好，我们不太满意。然后我们就追求满意，再重新录一遍。好呗，那现在我们先说我们嘴上涂的是什么吧。我的是，其实是大家经常在弹幕里会问到的，问就是蘑菇嘴上涂的什么口红啊？其实我涂的是这支 MAC 的 Chili， 然后你们看到就是那种比较温柔的效果，是我淡淡的，就是涂了一点点，然后拿手推开淡淡的效果。然后今天好像比平时的稍微重一点，也还是挺淡的，就我没有厚涂，就是晕台用什么。我一会儿也会给大家展示一下厚涂是什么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今天涂的呢是这个，它这个是620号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就是，我觉得它这个，我深深的是被它这个果儿给吸引了。它是那种特别特别温柔的这种奶茶棕色，然后我可以给大家试个色，就它还挺润的，对，超级润，很滋润的那种。哦，这颜色好看，对啊，很奶茶。然后我也给大家试一下。我其实我的口红都不是很好试色，因为给大家看它都有一个这样的弧度，就很难贴到这个手臂上。就是那种会把唇膏用凹的那种人。它其实厚涂起来是那种枫叶红，比较红的效果，因为我都涂的比较浅。我给大家厚涂一下，我这个就已经是厚涂的挺厚的，满的效果吧。哎，我今天嘴有点起皮儿，对不起大家。这就是这个 Chili 厚涂的效果，其实我觉得也蛮好看的，就是冬天你穿大衣啊什么的，会显得整个人比较精神一点，有点那种复古的那种感觉。对对对，就是砖红色。然后我这个呢就是比较温柔的那种。温柔，对。我这个颜色好显牙白啊，你看。对对对，真的。而且特别是在屏幕上特别显。然后我这个唇膏呢，感觉特别配我这个衣服。对，就超温柔的。超温柔。好呗，那我们到下一支。下一支呢也是一个迪奥的，我俩真的都深深的喜欢迪奥的这一系列的这种管头。我这支颜色呢也是，你这有点像我那个620，也是奶茶色，但我这个好像没有你的深，它好像更裸一点，就你那还有一点粉调。我这是620，它这个是333。我觉得可能日常全嘴涂还是它的那个更适合一点，所以我很少全嘴涂它，经常是拿它做一个润唇膏打底，就是那叫什么渐变唇的打底，是用这个颜色啊。我这个呢是 Burberry 的，然后它这个色号呢是 Rosewood， 它就是那种非常非常正的那种干燥玫瑰的颜色。然后给大家试个色，我觉得这个颜色也是那种特别温柔的那种，对，挺好看。我嘴上现在就是这个迪奥333的样子，哎，我觉得也还好哎。然后，但是我更常用的是拿它和这个做一个叠加。灾难发生了啊！ Help！ 它断了，举过来就它断，而且它断的特别诡异，就里面是个球形，是不是因为它现在太热了？那为什么夏天它都不断，它现在断？一会儿你都挤出来试色的时候，不要挤出来太长一截。哦，怎么办？我现在这样，想哭。然后你看，就用它做一个这种渐变唇是很温柔的效果。我不太喜欢那种韩系，就是你整个嘴边上都特别特别白，白到发青，然后中间突然血红血红那种效果，我感觉那样有点奇怪。我还是更喜欢就是从肤色啊渐变到微微有一点这种奶茶色，然后再渐变到你里边有颜色的样子，就看起来比较自然，不是那种很怪异的那个咬唇妆。这样比较自然一些。哎，然后我这个已经平复一下受伤的心灵，我已经涂好，然后我这个就是现在这个样子。我觉得这个颜色是非常非常之温柔，因为我平时是不太喜欢涂粉调的口红的，然后我都喜欢那种要橘调的，但是它这个就是粉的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看，我觉得很好看。好，结果它断了，我好心疼。正好丝芙兰八折，我要再买一支，好苦。好，然后下面呢就是 NARS 一个非常非常红的一个系列，我这个是 Dolce Vita 的唇釉，我这是 Dolce Vita 的唇膏笔。我觉得它这个色号应该是网红色号和鼻祖，对，鼻祖，网红色号和这个豆沙色的鼻祖，给大家再试手上试。但我们两个其实这个颜色出来的效果差异其实还蛮大的，超级的，可以有个对比，就感觉它的比较粉一点。对，我这个比较粉，它那个灰一点。对，好，哎，我们上嘴给大家试。
但其实我买这个有点后悔，我不是那么喜欢这个这么粉。但是我学妹也买了一个这个，她跟我一块买的，但她涂上我就觉得特别好看，但不知道我涂上为什么，就感觉我有好多色号也是看别人好看买的，然后自己涂就不是那个效果。嗯，我就是这个样子，我这个就是非常之有光泽。嗯，然后他那个就很雾面，雾面，他也是雾面唇膏开始流行的，就是从这支开始流行的。嗯，是好看。嗯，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它非常的干，有点嘬唇纹。嗯，我这个就是非常之黏，就是会粘头发。就是我上次那个视频，就是没有放的那个视频，然后我还这样，就是对，会就这样粘，哎，就会有头发粘在上面，就是会粘上来嘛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就这个还是值得人手一支的。对，我觉得要人手一支，你们可以去买这个管的，就是这个，但它稍微有点不方便，就是你买它，你还要买它那个转笔刀，对，你得削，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，然后好，下面一个我的呢，就是这个娇兰的白管，我这个颜色呢是 R346， 我这个是之前是谁啊？好像是杨洋吧，然后做的这个。系列的广告，对，然后它是有一种就是荧光橘这个颜色，然后呢抹在这个手上是，哎，我好像有杨洋的那个同款色，是吗？它那个是黑管的，嗯，然后那个我还没开始用，然后是这个发橘的这个颜色，其实清新，对啊，然后它其实也比较适合就是冬天，然后就是枫叶，然后外面的，感觉这个一年四季都可以涂，对，夏天它就是有点橘子气水，你可以薄涂，它这个滋润度特别高，所以它没有那么的饱和。这个系列它也是就是分管的，它现在出了金管的磨砂的那个就是雾面的，黑管的就是很显色的，白管的就是相对显色度低比较滋润的。我之所以买白管是我觉得白管好看，它那个金管超好看，我都有点动心了。可以买。嗯，然后我要说的是这个网红产品，这个雅诗兰黛的大表姐色420，这个有段时间超级火，然后这也是我妈妈的真爱色号，但其实我并不是很常涂它，我觉得这个和那个你刚才的那个，哎 ，Burberry 的那个颜色有点像，嗯，啊，我给大家试一下，就是它的颜色是这样。Burberry。然后，但是你看我的口红全都是这样，嗯，这个颜色，涂好啦，涂好啦。然后它现在上我的嘴就是这个样子，咦，我涂出去了。它这个就是你冬天涂的话，它就会很润，而且它不是就是像 YSL 那种假润，它是就是真的很滋润。嗯，我很喜欢，啊，我这就大表姐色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涂它没有其他人涂那么棕，嗯，我涂起来是粉粉，就真的跟你那 Burberry 的有点像，嗯，还是口红这个东西每个人涂差异还是挺大的，对，还要看自己本身的唇色是什么样子，嗯，我觉得它也挺润的，还挺好看的，很日常，嗯，上班涂这个，我觉得其实我觉得咱们这几个口红上班都可以涂，嗯，都还是比较日常的，没有什么灰的呀、黑的呀、紫的呀什么之类的那种。好，进入下一个，下一个呢，我要说的是这个迪奥的，之前蘑菇妞那个是老版，然后我这应该是新版吧。然后你看它有这个偏光，我觉得迪奥对于它这个包装，这个唇膏的包装的设计，我真的，它的钱可能一半都给了包装吧，嗯，但是我愿意，对，服，嗯。但是我这个颜色其实也有点荧光，它是那种有点荧光橘色。然后我可以跟大家把那个跟这个娇兰的做一下对比，但它比娇兰的这个要再偏粉一点，嗯，然后同样的润，我是娇兰那个我更喜欢一点这个颜色。好，我上嘴给大家看一下，然后我要给大家看的呢是一个 NARS 的这个Gypsy， 这个颜色我觉得非常非常的适合秋冬，我涂好了。这个我觉得如果要是太黄的话就不要选它了，我觉得它是有点显黄的，因为它是那种粉色橘色带有荧光的嘛。因为我今天下面我俩来回试口红，嘴真的太干了，所以我下边叠了这个润唇膏，嗯，所以显得它的质地会润一点，但它本身其实没有这么润，就是 NARS 的那种质地，你们懂得，比较 creamy 的那种。我觉得这颜色挺好，挺显白的，嗯，挺好看的，嗯，宝贝，嗯，哎，谢好。然后呢，我这个是开芳地的洛丽塔兔，这个就不用我多说了吧，这是我的真爱色，就是你看我现在已经用了多少了，就是很深了，已经它已经没有多少了。然后呢，这个颜色，因为我之前买的是这个洛丽塔的唇釉，我觉得这个唇釉太干了，这是我的真爱品，对，它已经要买第三根了，前两根都丢了，它人家是你的真爱，你还把人家给弄丢，真的是，我就不会把我的真爱弄丢，我只会把我的真爱弄断了。对，这个就是这个，我们两个大部分视频它应该都涂的是这个，对，这个颜色，哇，超级喜欢，好吗？
涂上嘴给你们看。然后我要说的这支呢，是一个不是太火的，是 Dolce & Gabbana 的一支口红。其实我真的觉得他们家口红非常好看，尤其是你喜欢大红色的话，你真的要去看他们家的口红。它大概有五六个色号都是大红色，但是它都是有细微的差别的，而且每支都很好看。我选的这个是605，是相对比较年轻的、比较荧光的一个红，是这样的。然后它的610、621我也都很喜欢，我可能以后会考虑入，就是因为这个确实有点跳。假如你喜欢更正一点的，你可以选择610、621这样的颜色。这个就是 Dolce 这个 Dolce Gabbana 605的颜色，有点粉。我涂好啦。对，这个就是它的日常色，是不是很好看？而且这个，哇，你看这个多么的显我的牙白呀，我的天。它也是哑光的，然后它不是像就是唇釉那么的干，它是就是还是很润的那种，但是它又同时就是有这种哑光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我先给大家展示的是这个薄涂的样子，就是我涂了一点，其实可以更薄一点。我觉得你这也有一些荧光。对，其实你可以涂得更少，然后用手晕开，是一个很年轻很适合做咬唇的一个颜色。然后我再给大家，然后它整体是非常非常雾面非常干的这种质地，我是比较喜欢这种偏雾面的质地。我再给大家全涂上，然后现在呢，我就先把这个擦了，然后给大家试一下这个唇釉版的萝莉塔涂。这个就是全涂的效果了，就是一个很提气的一个这个红色，但是这个红色就不像999那么正，它是还偏一点橘色，反正就稍微更亮一点的正红色。然后呢，我现在给大家刷一下这个唇釉的，这个就是唇釉版的洛丽塔兔，这个是唇膏版的洛丽塔兔。我觉得唇膏版比唇釉版的洛丽塔兔的颜色还要稍微再发灰一些，其实还是有略微的不同，就好像唇釉版的 Dolce Vita 跟唇膏版的 Dolce Vita 一样。然后我的最后一支呢，是一个平价的，这个颜色呢是一个比较秋冬的偏姨妈红的这个颜色，它的质地呢也是雾面的一个就是丝绒质地的，但它稍微有它的整个显色度程度啊都很好看，但它稍微有一点缺点，就是一个是它不好一层一层叠加，就是你再去补第二次的时候它可能会有点起屑，另外一个是它不太好卸妆，所以我就把它放到最后一个说，这样我说完了就不用再卸了。这个质地涂上的时候还是感觉它非常好看，我很喜欢。好，我已经涂好了。这个就是比刚才那个稍微颜色要鲜艳一点，然后更干一些。其实我现在嘴上之前我还涂了浅浅的一层润唇膏，然后给它抿下去了，但是它还是就是你感觉很干，然后就是那种扒在你的嘴唇上的那种。它就是这两年流行那种会干成纯雾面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就是唇纹。我喜欢它是它干了之后就完全不会掉，你干什么它都不会掉。但是这个颜色其实也挺好看的，但是我不喜欢的是这个有一种味道，但是这个味道就是那种要乳胶漆，对对对对对，要这种味道。但是这个呢，它的那个味道就是奶油的那种味道，你们。其实我这个真的就涂起来，它的样子是好看的，它的显色度我觉得在平价的口红里来说，真的就感觉涂起来感觉很高级，就是有气场的那种。对，就是很就是以这个价格来说，我觉得它涂起来真的已经就是足够，这个质地足够高级了。只是，你就要注意保持它，就尽量不要再去补它，要不然它可能会斑驳。好呗，那就这样了。以上呢就是我们两个人秋冬的口红分享。如果你喜欢我们这支视频的话，不要忘了关注我们，然后收藏、点赞、弹幕、评论，介绍一下你们喜欢的秋冬口红。对，然后。